亲爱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宇阳开运小学堂。所谓住对房子，富贵健康一辈子，说的正是居家风水对个人的影响。本集宇阳开运小学堂就要来提供7个买屋、租屋都应该注意的风水指南，让你入住前庭看厅，入住后福旺兴。1. 用心感觉最重要。看房子，除了观看屋内外结构，首要先静下心来，四处体验房子带给你的磁场及感受。若心生喜欢及愉快、舒畅，就可考虑租住；反之，有任何感觉不对劲，则应当放弃。2. 房子过于老旧。尽量避免选住太过老旧的房子，因过去住过的人较多，易有气场杂乱的问题，对居住者就容易产生不良影响，如身体不适或财运不济。但若真的很喜欢，加上房子各条件都不错，也没有安全隐忧，则可在入住前重新粉刷、更新家具家电，进行深度清洁，净化环境磁场，就能改善旧屋气场。3. 不睡房东提供的旧床。不少租屋广告会主打一卡皮箱入住来吸引人，所附的家具或电器有一项非常不建议使用别人用过的，就是旧床。主要是旧床必定有许多人睡过，假使前一位房客生病，运气不好，遗留下来的晦气久之会影响后面的居住者，所以忌讳的人都不会睡旧床。4. 房屋格局奇形怪状。你住的房子就是自身状态的投射，家里的格局和动线同样也反映出主人的性格和运势。若入住奇形怪状的房子，久之一定会成为一个怪人，连带影响运气。5. 客厅太小。客厅在风水中的地位就像人的心脏，也等同是每个家庭里的聚宝盆，大小至少要有房子空间的1/4大。太小除了会不易聚财外，也容易使人缺乏活动力，人际关系不佳，住久还会胆小怕事，没有出息。6. 忌奇异符咒及化煞法器。无论是买房或租屋，最害怕房子曾发生事故或有无形力量作祟。进屋前可先观察大门附近有无符咒或化煞法器。另外，有些租屋处会将符咒藏在床底、抽屉或衣柜之中，若看屋时有发现，最好不要入住。7. 住家周围有煞气。除了房内环境，屋外也很重要。若阳台、窗户外有尖角对冲或被强光直射，都算犯了风水禁忌。租住在这些环境附近，会导致居住者的运势受阻，财运不顺，甚至会遭遇身体的伤害、意外灾祸，造成钱财的损失。想知道更详细的居家外部5大煞气及化解小方法总整理，请点选下方资讯栏连结或右上角资讯卡观看影片。谢谢大家的观看，喜欢这个单元的朋友记得到以下社群搜寻宇阳乐活家族，我们下次见。